师傅再讲讲这个随缘法哈。我刚才看的是这个啊，给你们看看啊，是这上头的。我看看他们给我的这个哈，他们给我的发的信儿啊，那是有什么问题啊？师傅在跟你讲随缘法的事情。随缘这个问题，其实我讲过好多品了啊。今天呢，跟你讲第6品啊，随缘啊。随缘法第6品啊，其中有4个小的章节。第一个小的章节呢，就不能盲目随缘。什么就不能盲目随缘？你来说哎我随缘，来杀人你去随缘去，来放火你也随缘，啊随缘，这就叫盲目随缘，没有选择性。你盲目随缘呢，你结果是什么？你没有选择性的，这掉坑里就出不来了，不这么道理吗？这盲目随缘。我给你举个瞎子例子讲过了啊，有这么一群瞎子走路，第一个瞎子掉坑里去了，第二个瞎子啊下面也跟着走，噔，第一下都掉坑里去了，他不说话，第二个随着这个缘分，不能又掉坑，两个在里头瞧点什么，不要上面听见。第三下去了，第6下最后都下来了，这样说都下来了，哎，都下来了，为什么？这就随缘的一个盲目随缘嘛。什么叫盲目？瞎嘛，看不见嘛，看不见的时候可以去随缘，这缘能随多。所以说，随缘要智慧随缘啊，要智慧性随缘，不要说你呢说我不寻思去随缘，那一群瞎子不寻思都掉都在锅里趴着。就这样的啊，所以第一个啊小这个章节就是不能盲目随缘。现在有很多人在讲随缘的时候，其实他就是他不懂什么叫随缘，讲随缘，那就是盲目随缘。随缘看明白了我才随那个缘，我看不明白我不随你。一个人前面来了2只狼。要吃它，一看后面还有个人，2只狼能吃俩，我还能叫后面这3只上来以后我能活起来，你随着来吗？对吧？你看前面有狼跑啊，这是扯什么蛋呢？是不是？所以随缘这个东西，一定要长着眼睛去随缘啊，不能盲目随缘。之前是不是讲那些随缘？其实是因为大众啊。其实始终啊执迷不悟，没办法，我只能讲这5品啊。现在讲第6品，第一呢，不能盲目随缘啊，不能盲目随缘啊。第二呢，要智慧随缘。我刚才说了，你得看看，哎，这是行吗？那是行吗？啊，不行，滚蛋，滚！我不随你这缘啊。那么这个说我们佛不讲随缘吗？对，不随你呢，就是随佛缘了。我随你随的是魔，我随你干啥呀？对吧？随的是邪道，我随你干啥呀？你比如说有人一群泼妇拿刀捅自己裤子，这缘随不？我随这不死了吗？对吧？这缘能随不能随？有没有随？有。你比如说在西藏，在那个就那个不但下面当时他有修密的那个寺院，忽然一晚上100多号僧人全部把自己生殖器给割了死掉。这是什么？他们一块儿啊，说他一个人发起，所有人跟随。为什么？这就叫什么？愚痴心。你得有智慧呀！我干嘛要这么做呀？我做不做的结果是什么？他说：“哎，这么做结果你就成佛了。佛是这么成的，那大家都别修行了，那不就是邪魔吗？邪魔都没有这么血腥，没有这么残暴，没有这么残酷，没有这么刀对啊叫唤着完了，是不是？这就叫什么？要有智慧去随缘。”第3个小节，它涉及愚痴问题吧？那么这不就愚痴吗？傻吗？你得修行，你得成佛，就这就成佛了，哎，挂着供佛了，我说啊。
拿什么过活？这叫什么？这叫这个人肉莲花，就是肉莲花功夫，这扯啊！哪有这事儿啊？谁要跟你讲过？就他们在玩这个东西。第三个就是不能愚痴，不能愚痴其随缘。你愚痴随缘呢，你没道啊。愚痴随缘的话呢，世界上佛法永远都传不下来的啊，所以是不能愚痴随缘。另外，第四个就是不能工具性随缘，也就是说，我把随缘当成工具了，对我有好处啊，随缘，别人呢一看有东西，一帮小偷在这分赃，别给我一把啊，把随缘当成工具了。那么把随缘当成工具的这些人，什么都是些骗子，用随缘法坑骗大众的啊。用随缘法去坑骗大众啊，诓骗大众啊！哎，你说人一看不对这事儿，我觉得这事我怎么看这人不是好人呢？啊，但你看他不是好人呢，结果呢，他又说自己是好，你随缘嘛，你看你们佛门不是随缘吗？随对我嘛，得把那家店抢了之后，你都分点啊！这不能随你，对吧？这随你不成了？随恶了吗？是不是前几天讲过随善不随恶？其实就是智慧问题。所以你呀，看着他们把随缘当成工具来愚弄你了，哎，你得随缘，我凭啥呀？我凭啥听你的？如果你某某随你，你觉得是对吗？是不是？所以说，只要有人把随缘当成工具去。就你这个就那，就这个就那吧，你一定不要听他的。你听他干啥呀？是不是？那就是欺诈欺骗，这叫佛法欺诈。佛法之所以能灭，就是因为这4个特点啊。有很多人都不明白，使大众在这个随缘过程中，在佛法过程中不断的受到伤害，最终结局使他背离佛法啊，不再信佛啊，断灭佛种啊，就是因为这4个问题。所以说，大众要修行，要学会随缘，好好的啊，去量度一下这事儿我究竟该干不该干啊？不该干，那我这就叫有智慧的随缘啊！不是说你来了我就得听，滚蛋，没那事儿啊！这就是随缘问题啊，随缘法。那么设置随缘法这个问题，其实是不是讲这么多的东西，它有一个保障问题，还是戒律问题？是不是今天再给你讲一下啊？戒律啊，它的特征。戒律是不是讲过多批，每次都会讲戒律，因为戒律是佛门那没有佛住世的时候，佛法能够延续的一个根本，没有戒律就没有佛法延续。为什么呢？师父给你举个例子哈，你们可能是以前都吃过东西，任何东西都有一个模具。你看我在吃个馒头，我用手当模具把它做成馒头蒸出来，这就叫馒头。那么我想烙个饼，我用熬的烙，它有个东西得限制它，使它能成为馒头，能成为这个饼，使它为那个花样。你看我们以前玩那个就是那个叫什么来着？就这个花卡子，就是专门卡花的东西。你哪怕你的印章，你现在给印章盖上去，这个印章也是一种限制才能成为这个章，因为文献2个字都写不上，是吧？那么这个所有的这些能够成形、成体、成用的，你不要以为苹果长个苹果树就是那个苹果的一个模具，就通过苹果树就能长出苹果来，通过梨树就能长出梨来，通过桃树就能长出桃来。那么这种桃树、梨树苹果树，它差别在哪？就是苹果树是苹果的这种模具就它通过种种限制形成一个体系。我以前讲过种子是什么，未来跟你讲这个只是给你简单的提一提。这限制使得这种
啊，吸收的东西不一样，成长的过程不一样，就是这种就是说是成就的过程不一样，就是这个过程就是一种模具，一种限制，最后长出一个苹果来，一堆苹果啊，好多苹果。那么这就是什么呢？啊，那这就是属于模具问题。一个果实的成就是由果实的模具所成任何东西都是有一定的规则，规则就是模具你看不同的国家为什么人的文明不一样呢？人的文化不一样呢？就是你不同的制度就是一种限制嘛，规则嘛一种规则法律也好，什么的就是一种规则，你不能这也不能那个人的法律是人的规则呀规则成就这个体系，成就这个东西出来，果报就是这样。为什么中国人精神风暴和国外不一样呢？因为这规则不一样。中国人为什么那么不文明呢？因为这只是不文明的规则，就造就这些东西，没事这玩意儿是死路。你要说你的改变目前中国人这种很不文明，就是那个胡说八道、坑蒙拐骗，把自己这个偷的东西打扮我就是大的高僧了，这样人多了去了，不是大的高僧我就是一个官，这个官的这个私下的无恶不作贪嗔痴杀盗淫妄，吃喝嫖赌抽坑蒙拐骗偷无恶不作。他这一改头换面，说什么呱呱的，说是呱呱叫，那真是呱呱叫那么这些人把自己粉饰成一个了不起的伟人但都在阿谀万通的从小就是喊着邪魔歪道万岁，天哪！为什么？因为他把自己粉饰的，把一个恶说成好了，那么他们信就这个东西。既然恶能说成好，好能说成恶，这种社会它能出来文明，那就是真的我这就造就一种邪魔外道的出现，就造就这种果报，就造就这种世界，造就这种人，逃不掉。所以说大家呢应该知道，师父要讲什么？戒律呢，佛之戒律是成佛的一个什么规则？你只有遵守这个佛制戒律这个规则，他才能出佛果。所以戒律是成佛的模具你通过这个玩意卡给一针埋头就能成就。说那么这个该怎么去修呢？我给大家讲明白了，你修着正就修，慢慢就知道了。说我怎么不知道我是个馒头呢？馒头可能也不知道自己是馒头慢慢来慢慢来。修行过程就是这样，你得慢慢来所以说希望大众好好持戒，持戒呢是成佛的模具好了，那么现在呢大家问问题吧大家问问题